你有没有听过中国的第一奇书《推背图》？这个在1300年前写的书，正确地推测了中国的每一个重大事件。它有60首诗、60张图片，准确的不可思议。但人们通常只能做事后诸葛，因为直到历史事件出现之后，大家才能完全理解的意义。推背图的每一个预言都是遵循严格的先后顺序，所以了解推背图就可以知道未来。但所谓天机不可泄露，作者袁天罡与李淳风都不想透露未知，所以诗的内容并不是每一个人都能了解的。所谓解谜还需有缘人，他们隐藏了未来。1300年来，多少的文人雅士都没能够解出，但是我相信我们独特的解法至少已经迈出了一大步。其实历史是最好的老师，如果我们仔细地对照历史与推背图，我们就可以了解推背图是如何将历史大事藏得滴水不漏。但首先你要有一个不受陈规的想象力，因为这么多年来大家都查不到的秘密，是因为大家都用旧方法来读推背图，而我们今天只有别有心裁，见别人所不见，解别人所不解的，才能解开推背图的神秘面纱。推背图流传于公元627到649年左右，也就是在唐朝的贞观年间，由袁天罡与吕淳风所撰写。据说他们用天文、星象、易经中的知识写下了推背图。人们说易经是一个古代的电脑代码系统，因为它是由0与1组成的，通过0与1的组合形成八卦，代表一切自然现象的动静状态。但若将八卦两两相重，就成了64卦。但不管是八卦还是64卦，或衍生到更复杂的组合，我都没有办法想象他们如何能经由易经如此准确地推断中国的未来。所以很多人说这本书是后人伪造的，他们说是有人根据历史加油添醋，做了这些藏头诗来混淆视听。但是在宋代的历史书中就曾经提到过推背图，所以我们可以很确定地说，至少在1000年前，推背图就已经是家喻户晓了。但是推背图的故事越准，越多人认为它是假的。让我给你举个例子，第34世是属于清朝的，清朝统治了中国从1644年到1912年。在清朝时代，农民在1951年到1964年间有一场有史以来最大规模的农民革命，也就是太平天国。这个战争的死亡人数估计在6000万到2亿之间。很少有人知道这场战争，但它比第一次世界大战和第二次世界大战死的人更多。这首短诗说：头有法，衣怕白，太平时，王杀王。而长诗说：太平又起雪花飞，五色张成里外衣。洪水滔天苗不秀，中原曾见孟泉飞。现在有一个例子可以证明为什么一定要在事情发生之后才能了解推背图真正的意义。以太平天国来讲，这是一场农民革命，但是他们称他们自己的国家叫做太平天国。所以在事情发生之前，看到推背图里头讲的太平时，想的就是太平盛世。没有人能想到这是说生灵涂炭、民不聊生的太平之乱。这首短诗是很容易解释的，因为清朝中每一个人都必须要剃掉前面的头发，但是在太平天国的领土上就可以留头发，这也就是为什么他们叫这些人长毛。
而中国人一般只有在家人去世的时候才会穿白衣服。太平天国之乱，中国东南方死了一大半，几乎每家都得穿白色的上服。图上所显出的河边枯骨，把当时的惨况更是讲得明明白白。太平天国一开始的时候声势浩荡，但接下来因为管理不善，纷争不停。东王杨秀清想要杀了天王洪秀全，取而代之，但是被洪秀全知道了，于是就杀了东王一家。但是从此太平天国就不复往日的声势。这首短诗虽然很好解，长诗就没那么容易了。太平又见雪花飞，五色张成里外衣，洪水滔天苗不秀，中原曾见孟泉飞。是什么意思呢？请大家注意到太平天国天王洪秀全的名字3个字都出现在这首诗里。有些人一看到这个就跳起来批评，说这个是假的，又不是写武侠小说，怎么可能1000年前就知道洪秀全的名字？事实上，他们并没有意识到，这首长诗不但隐藏了太平天国天王洪秀全的名字，还隐藏了他继位的儿子洪天贵的名字，以及舍身拯救他儿子的忠王李秀成，击败他的2位清朝的将军。你不相信我，让我秀给你看。这是洪秀全的名字，这是他儿子洪天贵的名跟姓，这是在南京战斗中救了他儿子忠王李秀成的名字，这是击败他的曾国藩将军的姓曾，这是消灭太平天国的将军李鸿章的章。如果只有一个，你可以说是巧合，现在我找到了5个，你怎么能说这是巧合呢？你认为这些名字藏得明不明显？但是200多年来从来没有人发现过。但现在你可能还有2个问题：第一，这些是我们怎么发现的？第二，你怎么知道这首诗不是伪造的？我们之所以能够找到这些新的线索，是因为我们没有走别人的旧路。但是除非我们能从逻辑上证明我们的研究是正确的，而且可以印证历史事实，我们不会随便的提出我们的见解。当然我们也不可能有100%的把握，但是如果我们不去试的话，我们就永远不会有任何进展。那要怎么样写才能合逻辑呢？我们首先要确定每一首诗的时间点，再查询这个时间点发生所有的历史大事，这样就算不是一定正确，至少也不会是胡说八道。至于第2个问题，我们怎么知道推背图不是伪造的？在回答之前，让我先给你一个有关推背图的简短故事。事实上，早在1000年前的宋朝史书里就曾经提到过推背图，而中国的皇帝宋太祖也被推背图不可思议的准确而吓到了，所以他下令改了书中的顺序、图表跟诗句，制造了许多版本，大量的流行。因为只要大家都认为推背图是胡说八道，就再也不会有人信他了。那对未来的秘密就只有皇室才能知道。但是真正的推背图还是流传下来了，也就是今天我们要讲的这个版本。大家请注意，第1项到第9项是属于唐朝的289年历史，第10项到14项是5代十国，第15到20项是北宋，南宋则是在21到24项，也就是从公元1279年持续到1368年是短暂的元朝。在第25跟26项中，很明白地显示了当时的历史。明朝统治中国是从1368年到1644年，也在诗中的27到32项。而从1644年到1912年提到的就是清朝的命运，是在诗中的第30到第36项。
大家都知道，推背图最惊人的部分是它一丝不苟的时间线，也就是说，当你解开了刚刚发生的大事，你就可以猜测下一场大事是什么。所以当1931年日本入侵中国时，许多人恍然大悟地了解到，原来39项讲的就是日本侵华。也有不少人推测出日本终究会在1945年，也就是今年的时候落荒而逃。接下来的第40项也很容易解答，因为在抗战时，国共内战死了600万人，大家都知道40项讲的是第2次世界大战之后的中国。但是如何解却是众说纷纭，我想我们也不需要争论，我就让你看一看我们的独特见解。在34项里，我们找到了5个隐藏的名字，而在第40项里，我们也找到了3个领导人的4个名字，还有一个我们从没有发现有关国共战争胜负的预言。这名字中最简单的应该是毛泽东，这是毛泽东的毛，这是毛泽东的东。但是在这个字里，我们可以看到泽的3点水，而泽右边可能就要从字里头去拆开来找，在这。而周恩来的周是雕的左半部，来字在这里。太放到口里，不就是恩少了一个鞋子吗？这就是所谓的脚下无履。一口是个中字，正字在刚字的底下。这3个人的名字不是都出现了吗？蒋中正的另一个名字是介石，请问这首诗里有没有介石2个字？先别说不，再仔细看一下，不就在这吗？如果你不服气的话，请在这首诗里找你的名字，找到的话发一个给大家分享。有些人认为我是凭空捏造，我承认的确以前没有人这样写法，但是依照以前的解法，我们就不会发现这么多解推背图的方法跟秘密。推背图的作者一定是很用心的将未来隐藏在这60首诗中，希望未来的人能够解开。也许我解的不对，你解的才对，但是如果我们不是的话，永远都是在原地打转。你看了就知道该如何解。现在看推背图，不是就会有不同的感受吗？所以当你看到推背图有解不开的诗句，不用钻牛角尖，那一部分可能就是藏头诗，而诗中的人物到现在还不为人知。这些发现不但证明了推背图是真的，也证明了我们现在的版本是真的。因为接下来我就要让你看我是如何解推背图第41项到46项。别忘记现在解的版本早在清朝以前就在书馆里收藏，而明朝末年的金圣叹更是仔细的详批细解。说到这里，你要是再不相信，我也就真的没办法了。有些推背图的语言是藏在你想都想不到的地方，比如说40项第3行短诗的最后一个字刚，固然可以解释成政府，但是为什么要用这一个没有人认得的字呢？请注意，这首字上面是一个四字，下面是一个蒋中正的正字，四是毛泽东泽的上半部，也可以说这就表示毛泽东压过了蒋中正。讲到这里，又不知道有多少人在暗骂我胡言乱语了。先别急着骂，你知道垂拱而治是什么意思吗？大家都认为小小天罡垂拱而治讲的是台湾治理得很好，再加上短诗前2句1、2、3、4无土有主，大家就更无怀疑了。但是台湾政府真的是垂拱而治吗？也就是所谓的无为而治。所谓千台之计百废待举，从6年义务教育到9年义务教育，
从375减租到跟着有其田，从卖甘蔗香蕉到卖衣服鞋子，再到卖电脑，你能说台湾是垂拱而治吗？这不表示推背图不准，而是我们大家都没有了解它真正的含义。第一个字垂表示掉落，第二个字拱，左侧是手，右侧是共，也就是共产主义。最后一个字治意味着管理，但左边是水而右边是台，所以这4个字的意味是掉了大陆，拱手与共，过海治台，越过台湾海峡治理台湾。看到这里，你能够不佩服李淳风与袁天罡吗？当这首诗解出来后，大家就认为中国的未来就是在第41项，但他们忽略了一点，也就是中国内战之后，中国分裂成大陆、台湾与香港，第41项也就讲的是香港。短诗说，天地会亡，草木繁殖，阴阳反背，上土下日。长诗颂曰，貌而须带雪无头，手弄乾坤何日休？99年成大错，称王只合在秦州。大家请注意，短诗中草木繁殖，繁殖这2个字不是用普通的繁殖，而是番人的殖民地。而第3行阴阳反背，阴阳都是耳朵边，反背就是把它从左移到右边，和第1行长诗帽子须戴雪无头一起看，也就是把头的左边加上一顶帽子，不就是邓小平的邓吗？我们不能否认邓小平开放了中国，改变了中国，也就是所谓的手弄乾坤何日休。问他什么时候会放手，就是1997年香港回归的那一年，他就驾鹤西归了。除此之外，看一下这幅图，是一个军士踩着一个球，大家请注意，这个球不是球，而是东方之珠的珠。第42项显示更多准确的预言。短诗，美人自西来，朝中日渐安，长弓在地，为而不为。长诗，西方女子琵琶仙，皎皎衣裳色更鲜。此时混居朝市，闹乱君臣百万般。我们知道美国人也被称为美人，如果不是因为韩战爆发，美国自西来而参与韩战，台湾不见能很快的转危为安。1951年也就是转捩点，而那也是一个兔年。这就是为什么图上左边一个台湾的弓，右边是一个小兔子，而中间站的就是美人。接下来一共有3首诗提到台湾的弓，弓是台湾湾字的一部分，台湾看起来也非常像弓，特别是这张图片。别忘了，在韩战时转危为安的不只是台湾，也包括了日本跟南韩。这首诗里这3个国家都提到了，朝是朝鲜，中是中华民国，日渐安，日可能就是日本，而这3个国家也都因为韩战而转危为安。除此之外，我还发现了一个以前真的没有人注意到的事，你能解释此时混居居朝市到底是什么意思吗？请注意，浑是3点水，右边再加一个军字，也就是水军的意思。海军穿白色军服，也就是皎皎衣裳的意思。美国的第7舰队从韩战开始后协防台湾一直待到1979年，即便在现在他还是驻军在韩国，也就是居朝市的意思。朝市是朝鲜的城市。现在当台湾海峡每一次情形紧张时，第7舰队仍然在台湾海峡巡逻，
以避免可能的冲突。但是你可能会问，为什么这第42首诗不是在关于香港的第41号之前？我认为这是因为美人仍然混居于朝市，而香港的租约已在1997年结束。接下来的第43项，我只能部分解码，它也是属于正在发展中的事件。虽然它显示了两个人一起走路，这首诗君非君，臣非臣，认定中国与台湾独特的关系，既非君对臣的关系，不是朋友也不是敌人，始间为中克定，可能讲的是未来的变局，但是我还不能完全了解它的意思，所以就等到以后再给你做一个详细的解说。在第44项里显示两个人见面，站在后面拿弓的人应该是台湾的代表。事实上，台湾总统马英九也的确在2015年跟习近平总统在新加坡会面。习主席的名字出现在短诗的第4行，台湾马总统的名字九也在长诗的最后一行。接下来的第45诗似乎是与日本发生了战争，这件事还没有发生，但是依照推背图的先后次序，可能很快就会发生。第一行指出美国的参与，因为有客西来至东而止，似乎说的是美国的军队只不过展示武力一下，它不会真正的卷入冲突。但是长诗的第一行说盐运红开世界同，似乎指的是一场世界大战。请注意，运是军字在走字边，也就是移动中的军队。无论这个是有限的冲突还是一个世界大战，似乎最后的结果都是以日本的失败而告终。因为推背图的先后顺序，第46项应该讲的是战争之后的事情，但是长诗所指的明明就是台湾新选出来的高雄市长韩国瑜。所谓一个军人身带弓，只言我是白头翁。韩国瑜是陆军官校专科毕业的，他是一个退伍军人。虽然他只有61岁，但是每次都嘲笑自己又老又丑又秃头。政治人物又老又丑的很多，秃头的也不少，但是很少有人会拿自己的缺点开玩笑。但是推背图讲的是自言我是白头翁，别人讲白头翁不算，一定要自己说自己才算，那不就是韩国瑜吗？但这首诗似乎表明他在去总统府的路上遇到了障碍。暗暗阴霾，杀不用刀，万人不死，一人难逃。这似乎表明了有一个暗杀企图，而且一人难逃是说有一个人真的会死。解到这里真的是欲罢不能，尤其接下来的47项中出现了蔡英文的英跟文，再加上48项又讲到了一个姓朱的人，他到底是谁呢？但是往后看容易，往前看难，我们实在不知道未来会怎么样，所以还是就此打住。我是王世云，也就是神秘解码课，谢谢你的收看。